老板问我办公用什么键盘，咱们来一个怒喵的限量版 Relix 80，然后它是一个大大的军火箱包装，再大手一挥，一下子定制1套、2套、3套、4套键帽，直接实现键帽自由。要求声音类轻轴，所以咱们推荐一个极地弧轴，整个轴体冰蓝色，再来一个黄金护卫，漂亮的键盘，再来配2根漂亮的行插线，1根根本不够换。一切准备就绪，立刻出发去组装。今天订单是来自陕西西安的子少爷订的一个满改怒喵。现在先来开箱，贵不是它的缺点，但这个 Relix 是真好看。这个军火箱也是真紧啊。好，这个军火箱包装也可以提着去出差，蛮方便的，就有点重，一整个质感逼格拉满啊。开箱的仪式感。怒喵的东西好，基本上都有一个军火箱，关上的话会稍微压到一点键帽啊，这样子我们的泡沫棉才能完全的包裹我们的键盘，形成一个保护的作用。这底下是它原装的一个数据线，蓝牙的激活方式，这个是个蓝牙键盘，这里是有一个全新商品的一个防退换标签的，我要烟牌，牌没有问题。打开键盘呢，还有一层防灰的膜。咱们 Relix 呢，它是做了一个破损封的设计，有一种砸坏了外壳的感觉，然后透出里面的宝石，这宝石发光很漂亮。按住 FN 加 ESC 就是开机，长按5秒。开机之后呢，它就是这样的一个灯效。原装键盘的声音也巨好听，大家听一下。咱们换成少爷喜欢的一个轻轴的声音。键帽可以收起来，这个键帽质感蛮好的，可以留着备用。咱们把外壳拆下来，换一个更好的护卫卫星轴。通电的小排线先给它断电，把内胆螺丝拆下来。还挺多螺丝的，来换成我们的护卫，同样是一个 PCB 卫星轴，它是做了一个镀金轴心的设计，金色的，换成一个7U 的空格。我们把夹心棉重新铺上来。Angry 喵的定位板，让我们来看看极地弧轴是什么样的。这个蓝色蛮好看的，声音清脆悦耳，这种触发的感觉特别爽。但其实拿来办公的话会很吵，不过老板喜欢就给他安排。来装回外壳内胆。这里它是有一个皮铜弹片结构，那敲打的时候就会更舒适一点。让我们看看老板订的这几套键帽啥样的，渐变的蓝白透，很透的一个白色，正刻的黑色字符，夏威夷雪山蓝色，这个蓝色很透，有一点像海洋蓝。咱们今天就装浪白透，简约。其他的键帽是留给老板自己 DIY 的。浪白透登场，这包装质感确实不一样哦。光滑的水口，装上去之后有一种雾蒙蒙的蓝色的感觉，没有那么透。OK， 这就是整体的效果。因为它的轴心是白色的，所以它呈现一种白蓝配色，搭配一个闪钻蓝的行插线吧，闪钻冰蓝。这上面都是钻石，布灵布灵的。给它插个线，插线之后还是不亮，因为我们要开机，按住 FN 加 ESC， 长按5秒钟。OK， 现在是开机状态，这个蓝光效果还不错吧？超级梦幻，透光性杠杠的。然后我们切换灯光效果的是 FN 加 F
11，这是另一个若隐若现的灯效，这个五彩的灯效也很活泼，很美丽诶。F1键加 F9就关闭了上面的灯光，再按一次打开。那 F1键加 F12，它就是整体的切换。整体的切换是指上面的小宝石灯光也跟着切换。仔细看一下这个小宝石里面的灯光也是可以调节的。那么即使不插行车线，它也是可以使用的，因为这是一个蓝牙键盘，方便携带，也方便连接。现在我们来听一下极地湖的声音表现。一个优秀的键帽，我连大键都不用调，声音就已经很棒了。这整个键盘颜值优秀，声音好听，非常好的一款办公搭子哦。那本期视频到此结束喽，南青去调试发货喽。